蓝田国小营养午餐的高丽菜有消卤水味道，校方一时反应不过来，不少学童都吃下肚。高雄豪雨不断，各水库解渴，渴望最快明天取消公五停二的第三阶段限水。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呢，今天提出了网军为第四军种的构想，司令位阶比较现行三军。另外，爱尔兰呢成为全球第一个公投支持同性婚姻的国家。欢迎收看今天5月24号的公视晚间新闻。学校的营养午餐呢又出包了。这个月的6号呢，苗栗的蓝田国小营养午餐的高丽菜，小朋友呢闻到一股消毒水的味道，有些学童不敢吃，向老师反映。不过已经有不少人都已经吃下肚。当天呢，校方也没有警觉性，没有留下高丽菜的样本。等到隔天要送验的时候，竟然会拿芥蓝菜来代替送验。结果现在只知道有刺鼻的消毒水味，不过到底怎么来的，已经无从查证。苗栗苑里蓝田国小这个月6号午餐高丽菜，在食用时有类似消毒水味道，部分学生不敢吃，向校方反映，但多数学生已经吃下肚，隔天校方向教育处来通报。你眼睛看你看不出来，你鼻子闻也闻不出来，是煮了以后才会跑出来啊。我就是说，有些东西。当然发生错误，学校该负的责任我们负完全责任啊。是不是锈水？当天蓝田国小午餐秘书没有警觉性，要求留下生菜样品。刺鼻的消毒水味是洗菜还是浸泡过锈水，也只能各说各话。因为蓝田国小附近的居民指出，当地的自来水确实常常有浓浓的消毒水味。我们有时候也是要去学校办活动啊，对，那我也是用学校的自来水洗啊，洗菜啊，对，有那个味道，有啊。有时候就下雨天特别重。苗栗县教育处长刘火金表示，午餐出包，校长已经寄过一支。高丽菜出问题，送芥蓝菜，那是因为当天吃的高丽菜都煮光了。校长也自行处分到处长处里面，他自行处分是寄过一支。你把有味道的东西拿到教室里面去，你老师这一关就没把关的话，你就不能说他完全没瑕疵啊。由于锈水会挥发，校方也只能猜测高丽菜的刺鼻消毒水味可能是业者为了保持蔬菜新鲜度而浸泡，没有证据也无从求偿。除了教育人员被处分，如何预防下一次再发生还是没有答案。记者洪秋萌焕群苗栗报道。受到梅雨封面的影响呢，连续2天高雄豪雨不断，昨天甚至创下了8个月以来雨量最多的一天，也让供应大高雄民生用水的高屏堰有了丰沛的水量。所以呢，经济部今天表示，目前高雄水情乐观，最快明天就会公布取消公五停二第三阶段的限水措施。久旱逢甘霖，缺水大高雄地区终于解渴。受到连日豪雨挹注，高屏西兰河堰水位变高，水流量暴涨。原本高雄要实施公五停二三阶限水措施，预计最快明天就会解除。三阶限水解除的几率是蛮大的。之前我们是希望达到50毫米以上，那现在已经超过了100了。目前的量是够了，短时间之内它流量还是会持续的出来，所以短期之内还没有三阶段限水的必要。因为这波梅雨封面，目前南部水库旱象暂时解除，包括台南征文水库累积雨量已经超过172毫米，水库入流量高达2300万吨。另外南化水库累积雨量也达到171毫米，水库入流量有1000万吨。而高屏溪蓝河堰累积雨量持续增加，目前已超过157毫米，河川的流量来到了每秒220立方公尺，是梅雨季节前的19倍以上。高雄三阶限水渴望解除，对高雄民众而言真的是好消息。下雨等一会儿啊，有啦有，因为停水很不方便。每一个人不是拢安尼吗？不是干那店面啊，徛街嘛同款，听到停水，大家都要惊死啊。经济部表示，高雄解除三阶限水，估计约有96.5万户市民脱离缺水危机，将在下周一开会后宣布。但因为高雄地区还有很多工业大户用水量大，部分限水措施，包括夜间减压以及用水大户减量供水的措施，还会持续进行。记者综合报道。
不过呢，这次让南台湾水库解渴的梅雨，却让呢南部的蔬菜产地严重泡水，产量大受影响。尤其呢是小白菜大缺货，价格狂飙，批发价呢从原本的一斤9块钱飙涨到1斤18块。泡水过后变成黄色，啊黄色就没办法再卖出去了，所以这个都要等于说要扔掉了。一整篮青江菜因为泡水变黄快烂掉，老板只好忍痛全扔掉，而其他批进来的蔬菜也一样严重泡水。老板说，为了反映成本，菜价不得不涨。泡水这几天比较严重一点啊，天气又闷了，所以它水伤比较严重。之前的话是差不多在15块左右嘛，啊，最近这几天因为烂掉了，还有那个耗损差不多有一半了嘛，所以它涨到它20块到25块了。走进菜市场，放眼望去，几乎菜价全部涨一波。高丽菜每斤小涨25%，每公斤批发价15元。而小黄瓜、丝瓜从批价每斤15元涨到25元，涨幅破60%。青江菜、小白菜涨最凶，从每斤9块钱涨到每斤18元，涨了一倍。之前都10块一斤的，15块一斤，现在都20几、30几，翻倍涨啊！对对对。好雨不断，青菜水果全泡汤，一旦产量锐减，价格势必飙涨。然而气象局表示，这波梅雨封面明天将移往巴士海峡，但南部地区天气还是不稳定，南部与中南部还是会有局部的大豪雨发生，而未来一周菜价恐怕还会涨一波，民众荷包又要失血。记者黄立伟、陈立峰台北报道。另外呢，同样面临缺水的金门，在这一次夏漳会也确定了两岸将签署引水合约。金厦引水工程呢，将打造17公里的地底水管，预计在1年半之内就会完工。金门缺水问题影响民生，也影响观光产业。不过夏漳会也有共识，金厦将引水合作。国台办主任张志军24号上午在金门县长陈福海陪同下参访金门田埔水库，张志军更感性的说：“同是一家人，共饮一江水，两岸将签署引水合约。”衷心希望啊，能够赶紧啊，能够把这个合同啊，引水的合同啊，给签了，然后就迅速的投入到施工建设。走完最后一里路啊，我们初步是要签约签30年，那初步是也是每日1.5万吨，那最后到3.4万吨，那最高的容量可以到达5万吨以上。对，金厦引水工程将打造17公里的地底水管，预计在1年半内完工。张志军也特别强调，两岸合作引水是为了人民福利着想，不要把民生问题政治化。同时，他也参访金门酒厂，允诺在中国大陆继续推销金门高粱酒。至于金门出名的炮弹钢刀，张志军也在陆委会副主委林祖嘉的陪同下，亲身体验金门钢刀的制作过程。好，再看一下右手边的美女。接下业者质证的钢刀，张志军一时有感而发，说钢刀其实也是见证两岸历史，中华民族最怕再发生战乱，希望两岸能冰释恩怨，持续和平稳定的发展。因为金门菜刀，它也是记载着一段特殊的回忆，也表达了我们两岸民众希望化干戈为玉帛。张志军此行也和金门业者座谈，当地业者除了反映陆船越界、盗采海沙等问题，不少人更直接向张志军反映小三通货物卡关，希望陆方能制定快速的通关作业，以及订定自贸区计划，并且评估发展金门对大陆直飞航线等等。张志军也表示会把问题带回大陆，而且事在人为，家和万事兴，相信问题在沟通讨论后都能解决。记者张国良金门采访报道。民进党呢，在这个礼拜将发布国防政策蓝皮书，今天传出将定调暂时维持募兵制。而今天民进党主席蔡英文南下高雄出席活动的时候则说，台湾的军事政策呢，必须因应科技有所调整，所以他建议将网军提升为第4军种，司令的位阶比照现行3军。连续呼喊总统好，让民进党主席蔡英文笑开怀。今天下午，蔡英文南下高雄出席全国药师工会会员代表大会，引起一阵骚动。进入会场前，面对媒体提问是否成立第4军种网军一事，蔡英文表示，军事政策必须因应科技而有所调整。现在的科技的进步的情况下，这个我们的很多的
军事的想法也要开始有一些不同的思考。对于这个议题，蔡英文强调，民进党智库长期研究国防问题，主要是希望提供社会各界参考，广纳谏言，并借此提出一套更完整的政见。我们也希望这一些蓝皮书再加上社会的意见的，我们做一个整合以后，我们会在最后的大选的白皮书里面提出我们最后的国防的政策。这个月26号，民进党智库将对外发表蓝皮书，其中在2025年台湾军事防卫能量中提出，中国对台威胁除了传统军事武力之外，网络攻击也不曾间断，因此国军应整合现有自电作战与民间专业，将网军提升为第四军种，该军种司令位阶比照现行三军各军种。记者李慧仪、许正俊高雄报道。台北市政府呢要求大巨蛋要全面停工，不过呢为了补强捷运的安全性，同意远雄呢沿着板南线施作大底工程，而恢复施工的第二天，远雄呢也出动了将近200名的人力，而台北市政府呢将举行大巨蛋的公听会，也会针对大底工程每2天做一次安全检测。巨蛋捷运沿线的大底工程24号持续进行，虽然复工的第二天其他场馆不见半个施工人影，但工地出口却看得出施作工程仍在地底如火如荼的进行，每5分钟就能看见一台水泥预拌车离开工地。尽管捷运隧道裂缝目前没有扩大的情形，但远雄一样调度将近200名人力，防止隧道因为变形而导致崩塌的风险。施工数还不到200啊，跟昨天一样，我都有在做侦测啊，所以现在并没有什么有扩大情形，一样会有维修啊，就跟大底一起做完嘛，那做好之后它就不会再有裂了。虽然远雄仍然希望市府可以撤销停工要求，但市长柯文哲24号表示，安全还是首要考量。而为了了解大底工程对捷运线的影响，未来捷运局每2天就会进行一次安全检测，并对外公布监测的数据结果。我们比较关心的还是。跟捷运跟古迹的安全有关的，这个要先处理，所以这才是他真正的企业的社会责任要先做到的，不要老是在想什么全面复工。为了重新思考大巨蛋未来理想的发展方向，市府预计下周就要召开大巨蛋公听会，广纳社会各界意见。至于最近传出因为市府追打大巨蛋，让建筑业对承接 BOT 案失去信心，柯文哲强调，现在是建立制度的过渡期，未来就会有明确的规则可供依循。记者李威传、陈信荣台北报道。好，在过去的几个月呢，美国白人警察被认为使用武力过当，造成多起非裔青年死亡的案例，也引发了各地的示威活动，还有种族紧张。而在2年多前呢，发生在克里夫兰的一起类似案件，地方法院呢一审判决，开枪打死没有武器的黑人民众的警察是无罪的。不过呢，这项判决立刻引发了不满声浪。No racist, no peace, no justice, no peace。由于事前就判断涉案警员可能被判无罪，抗议民众聚集在法院外大声抗议。That was my cousin, my baby cousin. I'm gonna tell y'all something right now. We have no justice. 案发时间是2012年11月29号，警方正要临检一部自用小客车。但开车的31岁女子玛丽莎·威廉斯拒绝停车，随即和警方展开长达半小时的追逐战。检方指出，共有13名警员朝着玛丽莎·威廉斯的车开了上100枪，其中现年31岁的警员布瑞洛一个人就开了49枪，造成玛丽莎·威廉斯和同车的30岁男子提姆·罗素当场死亡。同时搜证结果，车内2人当时并未持有武器。司法部先前的调查指出，克利夫兰市警局高层纵容甚至鼓励警员过度使用武力，应该彻底检讨。但一审法官认为，以案发当时的混乱情况，加上玛丽莎·威廉斯拒绝停车受检，布瑞洛开枪的行动属于合理范围。I therefore find that his initial decision to use force was constitutionally reasonable.除了检方表示不服准备上诉以及民众的不满抗议之外，联邦政府也打算介入，目前正由 FBI 评估当中。记者徐家仁报道。
另外呢，被认为是西欧最保守国家之一的爱尔兰，现在成为全球第一个公投支持同性婚姻的国家，有62%的选民支持同志结婚。广场上就像是节庆般热闹，不管是大人小孩都举着彩虹旗开心庆祝，不少伴侣更是当街拥吻。23号爱尔兰公民投票结果出炉，62%的民众都支持同性婚姻合法化，这让爱尔兰成为全球第一个由公民投票支持同性婚姻合法的国家。Today Ireland made history, the first country in the world to vote for equal marriage. I welcome that, and I thank all of those who voted yesterday.曾经被视为西欧最保守国家之一的爱尔兰1993年才将同性恋除罪化，这一次公投朝野民代都为同志发声，而民意也转向支持，投票率高达60%，创下爱尔兰历年来公投的最高纪录。 We've come such a long way and now we're proud to stand up to the world and say we're a wonderful country. I think there's just so many different emotions, but I think for me, I'm very much taking home with me back to Sweden the fact that LGBTQ people in Ireland and their relationships and their families are finally recognized.公投过关之后，爱尔兰司法部将着手修法，在宪法第41条当中明文规定，婚姻不需要受限性别。最快今年年底，爱尔兰的同性伴侣就能登记结婚，成为合法伴侣，这为全球同性婚姻立下一个重要里程碑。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呢是朝鲜半岛在韩战之后一分为二的70周年，有来自世界各国的30名女权人士，他们呢以搭乘巴士的方法由北韩穿越南北韩的边界进入了南韩，希望推动南北韩的和解。来自多个国家的30名女权人士一步入记者会的现场，马上就受到现场人士的欢呼与拥抱。为了宣扬南北韩和解，这群女权人士原本计划在今天由北韩徒步经过板门店38度非军事区进入南韩，希望能促进南北韩沟通，达到和平统一。但最后南韩只允许他们坐巴士过境。We understand that our sisters from the two countries involved cannot walk.今年是朝鲜半岛在韩战后一分为二的70周年，这群女权人士希望能借此活动让各界注意到必须有个永久性的和平协议取代当年终止1950到1953年韩战的停战协定。目前南北韩技术上仍处于战争的状态。 We believe peace, reconciliation, the reunification of families and your conflict is very important.尽管最后未能以徒步的方式穿越板门店令人遗憾，但诺贝尔和平奖得主格罗利亚与马奎尔都认为能穿越边境本身就是胜利。而这一群女权团体25号将在首尔举行国际女性和平研讨会，预计26号离开首尔。记者综合报道。日本的新干线呢又有新的路线了，从青森县的新青森车站到北海道的新函馆北斗车站，将在明年3月份通车。日本时间24号凌晨3:21，崭新的 H5 列车在试运转之后，缓缓驶入新青森车站的月台。熬夜等候的地方人士仍旧打起精神，鼓掌欢迎。北海道新幹線と東北新幹線がこの新青森駅で私どもの青森市でつながることができた。まあ今日はその歴史的な日です。不过北海道新干线最大的挑战就是海底部分长度仅次于英吉利海峡隧道，连接青森与函馆，排名世界第二的青函隧道。上个月一列特急列车在隧道内发生冒烟的状况，120多名乘客紧急撤离，但因为使用施工用的缆车，结果花了5个多小时才让人撤离到地面。大変でした。もう暗くて足元見えなくて、もう少し早くこっちに着くと思った。而旅客人数更多的新干线一旦遇到状况，紧急撤离更需要事先研拟标准作业程序 SOP。具体的には、列車が走り続けると危険だと判断される場合には、救援のための列車をトンネルに入れて乗客を避難させることなどを検討しているということです。另外，和其他新干线不同的是，北海道新干线跟其他列车在隧道的部分会走同一条轨道。如何避免新干线行驶造成的风压影响其他列车的安全，也是 JR 公司必须考虑的课题。记者徐嘉仁报道。
每一天呢，我们常使用的洗发精、润丝精或者是保养品，目前依法是可以使用雌激素的，也就是有含量的限制标准。不过呢，雌激素被外界认为是一级的致癌物，像是欧盟等国早就禁用了，所以我国今年底开始也将全面跟进，全面禁止使用。大卖场的货架上摆满各种品牌的洗发精，有的甚至还标榜能巩固毛发、复活发根。但要注意了，有不少洗发精或保养品添加了会致癌的雌激素。食药署决定与国际接轨，正着手研议，要在今年年底正式公告含药化妆品洗发精将全面禁用雌激素。欧盟啊，哈，那加拿大是禁用，所以我想目前我们会收集各国的相关的法规资料，然后再请教专家的意见。有需要还要开会，如果确认是要禁用，我们就开始会做一些行政程序，然后之后再来公告。所谓的雌激素是一种女性荷尔蒙，包括雌酮、雌二醇以及乙炔雌二醇等。世界卫生组织在2012年将其分类为人体确定致癌物。根据食药署的调查，国内有查验登记目前依法可以使用雌激素而且未超标含药化妆品共有241项产品，其中以保养乳霜类最多，其次为洗发精以及润丝精等。未来一旦全面禁用，代表雌激素都不得检出，干扰我们体内内分泌的表现，比如说它可能会小女生性早熟，影响小男生第二性征的发育，长期大量暴露，它会增加很多癌症的风险，它会增加什么乳癌啊、那个子宫颈癌各种肿瘤的风险。食药署强调，目前法规针对市售洗发精、润丝精、化妆品的雌激素含量都有限量的标准，但有鉴于包括欧盟、东协、加拿大已经禁止使用，食药署将尽快召开专家委员会讨论禁用，最快今年年底公告全面禁用。记者吴雅维、谢启文特别报道。在日本福岛核灾之后呢，韩国的反核力量再起。面对呢韩国有24座的核电厂，首尔市呢却成功的以省下一座核电厂作为口号进行能源转型。韩国大力发展核电，目前有24座反应炉机组，是台湾的6倍。受邀来台湾演讲的韩国绿党召集人李佑珍指出，韩国官方更喊出在2030年要再增加14到15座。便宜的核电价格让用电量增加，用电量增加反而必须增建核电厂，落入恶性循环。韩国사회가탈핵을하려면어떻게해야됩니까？한국에서는이그래프를꺾어내리는것이가장시급한일이다。이걸그대로두고서는탈핵못한다라고얘기하고있습니다。韩国中央政府推动核电目标不变，不过在日本福岛核灾后，地方与民间反核声音再起，更呼吁要找回能源民主的价值，拒绝被核电绑架。其中首尔市更以省下一座核电厂作为政策方向，成功让能源自给率从2.95%提高到4.7%。在2年的时间里面，减少了大概200万吨的油当量，这等于是负成长。那过去像台湾，我们一直在说电力需求的成长不行，那你看人家做到了负成长，而且是最大的这个都市。绿色公民行动联盟强调，能源政策的翻转，从韩国首尔市的例子可以看到，改变个人能源使用习惯，减少浪费，到政府政策性引导节能，市民参与是成功关键。记者林美郭俊玲台北报道。好，说到骑马这件事情呢，一般人都不见得可以做得到。不过呢，继续要来看的这一位25岁的脑性麻痹患者孙玉仁，却因为呢国二的时候接受了马术治疗，爱上了骑马，成为了好手。而他在去年呢，更到了法国参赛，成为台湾第一位参加世界杯的身障马术选手。如何帮马刷背按摩？中立国小特教班的孩子有了第一次的机会。知道孩子们难免紧张，担任助理教练的大哥哥孙玉仁亲自示范，还不时讲笑话，唠几句英文，拉近和马的距离。还没咬到，好，放点过来，还没咬到，好，给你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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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最记得马看不到前面。马儿的好，尤其是马术治疗的成效，玉仁最知道。因为自己患有先天脑性麻痹与肢体障碍，国二时就来到这复健。一部分我们是利用马的背部的动作来治疗肢体障碍者，像玉仁或者其他的脑性麻痹的个案。
因为复健提出兴趣，教练张兆元想的是让育人有所发挥，于是和乌塔教练找资源、找赞助，送出国比赛。去年育人成为台湾首位参加世界杯的身障马术选手，在支障马术拿下第13名。他除了在面对他自己骑乘上面的话，他心理的上面也是要不断的去成长啊。另外一个就是说，还是需要更多的人的支持跟帮助。金马带给很多不被限制的事情，在马背下的我遭受很多的限制，很多的欺负。那我跟马，马就带着我奔跑，啊，马会愿意跟我一起去完成一个任务。人生因马而改变，育人现在的梦想是前进2020东京帕运，只是他和教练都知道得有更完整训练。按照现在没经费、没素质更好的马匹，梦想需要更多人支持。记者李小慧、沈志明，桃园报道。好，接下来看明天各地的详细气温。北部地区是会下雨的状况，最低温23度，最高温26度。中部地区最低温24度，最高温28度。南部地区下雨的机会也是很高的，而且是会有雷阵雨的情形，最低温24度，最高温29度。东部地区呢，最低温23度，最高温28度，也是雷阵雨的状况。关岛地区最低温20度，最高温27度。今天最后呢，一起到日本呢去欣赏日本的罂粟花季。感谢你今晚的收看，我是洪慧竹，祝您晚安，我们明天见。美国总统候选人希拉蕊和夫婿克林顿过去16个月，光是靠演讲和回忆录版税就赚了新台币9亿元。本周泰国军政府执政满1年，日本汞中毒事件满50年，下周坎城影展将揭晓50年代女同志故事的电影《卡罗》最受瞩目。周六周日晚间7点半 ，HD 频道8点半，全球现场深读周报漫游天下，与您一起探索全世界。公共电视13频道，大家一起来玩音乐。Sweet, cool. Not me. Let's do it. No, I just have to save it with a virus. I embedded. He's 1 of 100 passengers. The 1% of the 1%. We're looking for a bigger fish. Not that simple. It's my ship now. 天蝎行动。每周一、周二晚间11点，就在公视频道。如果你对影像有满腔的创作热情，那可千万别错过公视成人影像创作营。13年来，公视已培育超过500名学员，更有超过70部短片作品。我们不仅教您影像创作技巧，更可体验拍片过程，将实作化为作品分享。